记者廖雪如新竹报道，流经新竹县新丰乡的茄东溪沿线工厂林立，下游仍有农业灌溉饮水，但经常被民众澄清污染轻视。环保署评核全国河川的自净能力，预防性建议加严茄东溪等多条河川的管制。县府环保局为此公告提高茄东溪重金属铜的放流水标准，以及维护生态环境和人体健康。环保局表示，根据医学研究，长期食入重金属铜对人体的肝、肺、肾和中枢神经等都可能产生危害的影响。此公告对计设事业设有2年的缓冲期，即108年12月16日起，一旦被抽查发现超标者，将视超标倍数和事业规模等，依水污染防治法处6万元以上2000万元以下罚锾。水污染防治科指出，茄东溪为新丰溪的支流，属丙类水体，长期监测为中度污染，排入茄东溪的列管事业有6家，含新竹工业区283间公司统一纳入污水处理系统，其中含铜的事业有43间，目前都符合放流水标准。水防科表示，环保署评核全国河川，有多条河川在水质状况、保护生态环境和人体健康等方面未符合达成率，考量重金属有累积性，经日积月累可能构成潜在威胁。为了确保河川的自净能力，避免破坏生态平衡，预防性的建议地方政府评估加严放流水标准，以符合总量管制，并达到促使新设事业污染集中管理的目的。水防科说，茄东溪上游除了新竹工业区，沿线也有多家工厂，其中以金属表面处理等工厂原物料可能使用到重金属铜。此外，沿线还有家庭生活污水排放。为此，环保局参考环保署的建议，并评估事业的技术性，加严茄东溪的重金属铜放流水标准，现行最大限值为每公升3毫克，其中计设事业及污水下水道系统降低为每公升1.5毫克，新设事业则为每公升0.2毫克。水防科指出，加严的新标准已在15日公告，修法前曾召开公听会，多数业者的现有设备都可符合标准，仅少数业者必须提升污水处理设备或是投入制程改善。